带去读唐诗。《塞下曲第二》，作者王昌龄。诗篇：饮马渡秋水，水寒风似刀。冰沙入眉目，暗暗见林涛。昔日中城前，行言意气高。红尘足金戈，白骨乱蓬蒿。简介：手呢是按切面来描写主题，内容呢拢无直接讲到战争，不过呢按塞外市呢甲涉战争留下的痕迹来表达对战争残酷的感情。时间是选伫深秋，经文呢则是用水甲风来衬托酷甲寒的意境。按军事饮马渡河来独笔，看起来敢若像真凊彩，实际是足用心的。中原以南的地区，秋风会当使人凉爽，不过塞外秋风却是凌厉如刀。风一旦渐渐凄厉，水会可寒可想而知。三字两句呢，进一步来讲述暮色苍茫，天边挂着一轮金黄的落日，隐现伫中城的起点，林土的四周不达，尘土飞扬，无边无际境界。五六两句，就用开元第2年，公元784年，吐蕃率领10万的兵马入侵临洮关，发生一场震惊当时的中城战。结果呢，唐军大获全胜，将入侵来犯10万的藩兵呢，全部来扫灭。风闻呢，几条的临水河呢，也劈定无数的尸体，连迄个河水呢，流都无法度流。这就是声东时期非常有名的中城战。辉煌的战果，确实值得国人欢欣鼓舞。不过诗人王昌龄最后的结局呢，却是令人来推敲。红尘足金戈，白骨乱蓬蒿。伊无随胜利的欢呼，也无进一步来辩驳，只是灵气罗罩，描写塞外黄土五万，自古至今经年累月，拢有战死者的白骨趴放伫乱草中，无加任何字眼来起结论，只是将战争的残酷用最简单的事故呢，用最深刻来表示出来。一种野外战争、喜爱和平相同的表达手法的高超呢，更具有震撼人心的力量。读诗的囡仔袂学歹，有气质，阁有文采。读诗快乐哦！